无论在国内外，儿童和青少年使用3C 产品越来越普遍，时间也越来越长。中国官方在两年前针对儿少打电动下达限玩令，规定只能够在周末假日打，而且不能超过3个小时。这个月开始，连手机上网也有严格的规定。监管单位要求软硬体业者装设未成年模式，限制每天上网的时间，16到18岁只能用2小时，8到16岁1小时，8岁以下只有40分钟，而且晚上10点之后全面禁止儿少用手机上网。官方宣称用意是在防止儿少沉迷网络，但是也有人认为中共想要借此控制下一代能够接触的资讯。而对于中国官方的新措施，家长们的反应颇为两极化。许多人对于限制上网时间表示肯定，但是也有人质疑到底会有多大效果。专家则是认为，关键不在于使用手机的时间，而是家长有多少陪伴孩子的时间。现年6岁，住在上海的亚丽莎利用 iPad 上网看得津津有味，妈妈则在一旁看手机陪着她。亚丽莎4岁开始用手机，妈妈担心她会上网成瘾，规定她白天只能使用40分钟，晚上使用半个小时。妈妈给我安排看一会儿，我很喜欢，这样子就能眼睛不坏掉了。中国政府公布严格的新规定，要求8岁以下孩童每天使用手机的时间不得超过40分钟，8到16岁不能超过1小时，16到未满18岁的人最多只能使用2小时，而且晚间10点以后就不能上网。虽然官方宣称用意是在防止孩童沉迷网络，但家长质疑手机原本就已经有相关的限制模式，新办法如果不能落实，将很难达到效果。我觉得这个政策是相对来说是一个很好的政策，但是这个规定不是特别的友善，或者是很难实行。专家则指出，关键在于家长如果能多点陪伴孩子，就能大大减少他们滑手机的时间。Parents need to try to connect more with their kids. I mean, emotionally. And I have to say that under these circumstances,A lot of parents, they're busy at work, so they might have no like time to connect with their children. 而对于亚丽莎这个年纪的孩子来说，不能用手机没关系，只要父母多做一件事，主要带我出去就可以了。亚丽莎的妈妈建议有关单位多提供一些可以减免费用的亲子活动，譬如免费参观动物园，或是看球赛的门票可以打折，这样就可以鼓励家长多带孩子出门，也让孩子们有更多与他人交流的机会，避免沉迷在网络世界。国视新闻曾慧敏编译。